导师们热情地拉拢，让周星才让，喜出望外。殊不知，这条承载着家乡梦想与期待的好声音之路，他已经走了三年。就是我三年之前好像是，然后在我们那个新营有一个海选，参加之后没有被选上。嗯，然后三年都是一直有事，是我能不能来，但是最终还是没有。今年我感觉很幸运。这个要给他掌声鼓励哈，谢老师。如今多年期许圆梦舞台，这位从草原深处走来的藏族小伙选择加入周杰伦战队，而更大的挑战才刚刚开始。我之前都不知道我到底能不能来这个舞台，然后突然就要 PK 的这件事让我是很忐忑。在接踵而至的强卫对决中，周星才让选择了同样极具地方特色的张朝阳作为对手。这一次他用一首浅吟低唱的晨曦向六强席位发起挑战。我的选择是这个周星才让。谢老师，我们也谢谢张朝阳，谢谢，恭喜了周星才让。今天是完成了我三年之前的一个梦想，感谢自己一直没有放弃。